谁给我哪来的呀？杜林峰刚来过。别吃了，脏。他怎么样了？没事儿，别紧张，不过还是要多观察两天。知道病因了吗？他目前好像是对某种东西过于敏感，可能是生理上，也可能是心理上，现在还没办法确定。好好照顾他。过于敏感，生理原因。他是不是对什么东西过敏啊？当时场地有个木屋，还有烟、橡胶、树。还有，难道这就是那个心理原因？干嘛？水果哪来的呀？杜林峰刚来过。别吃了，脏。干嘛呀？它就是掉到被子上而已，太浪费了。要吃就吃这个，石榴的 VC 含量比苹果高。这是干嘛？我要对你负责的。我才不要你对我负责任呢。是我撞了你，不然你怎么会变成这样？这就是一个意外，你也不用太在意。你很在意负责这两个字。干嘛要在意啊？我就是害怕医药费我会负责的。不说话了。没有在意负责这两个字的人明明是你。我发现你这个人有点阴晴不定。你才是吧？你不止阴晴不定，你还是七秒记忆的鱼呢。什么意思？没意思。吃吧。我洗个手。不吃啊？石榴还要剥皮，还没有苹果方便呢。林远，你这是干什么？做个实验。你要干嘛呀？帮你找出你反应这么激烈的原因。丁医生说了，很可能是过敏，所以我采集了那天可能接触的过敏源。你真不知道什么原因吗？你知道？
秦庭元，你有过心结吗？有。你。你们这是？啊，测过敏源呢，但这些好像都不是。没事，你先出去吧，我帮他测。那我晚点再过来。不用你了。几年前，我和沈清源就认识，但是后来他就消失了。但我一直相信那件事情是有原因的，他不是那样的人。你真的信任他？嗯，不是我夸他，他以前就是一个很专注的人，特别是对射击这件事情。所以他现在还是海雅的王牌。嗯。隔了这么多年，我再次遇见他，他依然在射击场上发光，我也算是放心了。毕竟这意味着他还是从前的那个他。所以，即使他不再愿意提起几年前的事情，还排斥我，我也觉得没关系的。可是你还是受到了影响。嗯。因为我们现在的关系很……打个比方啊，我觉得就好像一根橡皮筋的两端，我尽力维持自己的位置，保持彼此之间的关系，但是他……我们两个明明是在同一段关系中，可是我不知道他在想什么，一会儿像是要把橡皮筋拉断，一会儿又弹回到我身边，就像这次。你有没有想过，这其实是一种神奇的缘分？想过，但是我想不通，他为什么闭口不提几年前的事情。我特别想问问他，那件事到底是怎么回事。他之前出过车祸。可是他看起来那么正常。选择性失忆呢，使一个人脑部受到了外部刺激，或者说是脑部受到了碰撞之后，遗忘了一些不想记得的事情，或者是想逃避的人或事。嗯，您是说他不记得车祸前的事情？不只是事情，可能忘记的是你这个人。我曾经旁敲侧击地试探过他，可他根本不觉得有你的存在，所以他对我才有那些反应。原来他都忘了。你现在知道真相了，会想去告诉他吗？我对他的影响已经够大了，如果再让他知道这些，我怕会影响他的成绩。射击是他唯一的目标，我不能毁了他。这些年你一直担心沈清源的事情，可能忽视了你自己。也许是吧。你怎么又来了？吃完了，好吃吗？不就是石榴味儿吗？
挺好吃的。你平时一个人住吗？嗯，问这个干嘛？你马上出院了。那很好啊，你不用再付医药费了。你一个人住不安全，有没有考虑找个人陪你？我没事啊，我一直都是一个人住的，员工宿舍都是单人套间。没有合适的人选。算是吧，麻烦别人多不好，换成你，你愿意跟别人住啊？如果你愿意的话，我可以。你在说什么啊？我说，我陪你住。不用，沈清源。不用怕麻烦我，这是我的责任。房子的问题，我想办法。这什么情况啊？小熊，跟我一起告别这个家吧。这个城我来。师傅，您一会儿沿着这条路往里走，我把门牌号发给您。哎，好的好的，没问题。你今天就住这儿？对。走吧。是这样吗？嗯，走吧。